在318国道上最牛逼的免费安逸站，不接受任何反驳。大家好，我是温哥，我现在在拉萨日多乡拉隆村党群服务中心这边啊，在我的身后有一家非常牛逼的安逸站啊，免费的，我给你们看一下里边设施啊，走着，然后咱进门看看去。Hello， 你们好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子，这是这个安逸站这个入口啊，一进去可以看到这边写着什么灵魂避难所。我是今天上午入住的，然后来的时候呢，还要在这个拉隆村这个骑行驿站登记表上面登记一下子，我已经登记完了。然后呢，还要签一个保证书，保证啊不要在里边做饭，包括说把这个设施给搞坏啥的，那到时候都要等价赔偿的。然后你看这边有人在这边入住过，然后留下的字打的卡啊，灵魂避难所听起来很魔性啊。然后咱这边是公共澡堂子，看看。挺明亮的啊，挺干净的。这边是男浴室，打开灯看看，真不赖，哎，里边有热水。这边洗漱也倍儿方便啊，还有女浴室，然后这边是休息的地方啊。然后你看顶上写着“新时代文明实践点”啊，让咱进去撸一撸。这边在我左手边有3张床，右手边有4张床位，总共7张床位啊。这边写着幸福拉隆啊，拉隆村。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这个储物柜啊，是带密码的，自己设密码，到时候把东西搁进去啊，设置好密码，然后取东西的时候，然后再按密码就取出来了，这玩意儿不会怕东西丢掉啊。这里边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干净整洁的啊。这边好多人呢，已经住满了，然后这是我的床位，这个是阿曼的床位，这个是张恩的床位。因为我们是上午那会儿过来的嘛，这个屋子里边床位还很充足呢，现在已经被住满了，总共7个床位，现在已经都被住满了。然后卫生间在这边呢，这边是洗衣服的地方啊，这里边都有洗衣机，可以洗衣服，都是免费的。这里边是卫生间，让给大家看看卫生间吧。这边是男厕，那边是女厕，啊，厕所也还可以啊。该说不说，这个安逸站挺全面的啊，有水有电，能做饭，听说上面还有台球厅呢啊，然后有卫生间，然后呢可以免费住宿。兄弟们，说句难听点的，就这样的安逸站放在外边，床位啊，一天收你20块钱，不过分吧？然后这边好多这个来这个安逸站休息的，然后咱问一下老哥，来到这边都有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？反正我来到这儿，我感觉跟到家似的啊。咱采访一下老哥们，看老哥们都到这边有种什么样的感觉啊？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哟，盼哥，您来到这个拉隆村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？感觉来到这里以后就像到了自己家一样。哎呦，跟我一样哎，都感觉到家似的。很便利，然后可以免费那个洗澡充电。对，没毛病。比咱们待的好几个营地好多了。哟，张哥，您来到这个拉隆村安逸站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？我感觉有种回到家的感觉。也是到家的感觉。对，因为这儿可以免费用电，而且还有免费的 WiFi， 而且还有免费的热水。对，没毛病。还有免费的床。嘿，主要是床，没毛病。对，哟，大哥，哎，您好，待着呢。您来到这个拉隆村安逸站，感觉这边怎么样啊？感觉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跟家里一样，也跟家一样。对，很便捷是吧？哎，有水有电，充电也比较方便。对，哎，我想问一下，您是怎么来的？骑行还是开车？骑行啊，骑行来的啊。对，哪个是您车呀？这是我车。这个是您车？这是啥车呀？这是共享单车，大哥。对，你骑共享单车来的？你从哪骑过来的呀？啊，从东北骑过来的。哎呦我天哪，太狠了，大哥，你也是狠人啊！哎，您好，大哥。哟，您待着呢是吧？您是徒步的吧？对，我是徒步的。我今儿下午看您来的时候，您就背一包。这属于重装了啊。对，重装徒步。就是您来到这个拉隆村安逸站，感觉是一种什么样的体会？就和到了家一样。到家一样。对，到家一样。我们都感觉到家一样。你看都有床，是吧？对。空调那不就像自己家一样？对，没毛病。空调也是免费使的。还有密码箱，啥都有。对，您是从哪儿过来的？从山东。从山东过来的。徒步了多长时间？254天。254天，徒步了多少公里？4600公里了。妈，你太狠了，大哥！行嘞，大哥。哟，大哥，您做饭呢？您是骑行的是吧？哦，后边是您的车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我的车。对，您来到这个拉隆村安逸站，感觉这个驿站怎么样？这还可以啊，设备啊啥都挺齐全的。挺齐全的是吧 ？OK 了，家人们，刚才呢也采访了一下，在这个拉隆村安逸站入住了这群有自驾的、有骑行的、也有徒步的，然后这群老哥们啊，统一口径都是说来到这边感觉有种到家的感觉啊。这边反正确实设施挺齐全的，包括水电、WiFi，
洗漱是不是卫生间临时过渡整备还是相对来说比较方便的，加上这边这个政府工作人员对我们也是特别的好，特别的好。OK， 老铁们就这么着了。